起开，小爷我看中这个位置了。总裁，我们投资的房地产项目得到大力支持，市面上反响很好，目前的估值是当初预估的两倍了。很好，继续做下去，再加投1000万的广告费，拿着。是。哎，钱叔，掉里边了。哪儿啊？衣服里边。哎，拿来。哎，哦，找到了。思思，我让他猜呢。嗯。啊，对了。那条怎么跟你说的？我知道他不求上进，但是吧。钱叔啊，那个我忘记吩咐了，这个钱给你们到时候自己去买啊，我们还有事先走了，走吧。哎，干什么去？公司有事我处理，我是老板。哎，艾希，你们这是故意的，你们等着。我有支付宝，这么多钱家里保险箱装不下了。上上上上！哎，就一次性了，收割呀！哎哎哎！我靠，你这玩什么你？老大不小，出去找份工作去！你老爸我一月工资就他妈够房租钱，让他啃死我！你啃死我！你是？知道了，知道了，老钱，过两天我就去找工作啊！你让我先打完这把。看这小子这样，给他多少钱都得给我霍霍完。你看着我，我一天干活容易吗？我这臭小子就是不争气呀、啊，不然我这把老骨头用这个样子藏家产吗？别老玩游戏了啊！在手机上好好看看，找份工作，听不听见？哎呀，知道知道了，老钱，等我打完这把啊，我买菜了。每次都是这一套，今天我倒要看看，老钱你偷偷摸摸的藏什么呢？死老钱，一直骗我说家里没钱是低保户，哼，现在让我找着你藏钱的地方了。行，小爷我今天就要报复性消费。现在知道我是富二代了吧？哎，不对呀、啊，老钱这么有钱，他真的是个保安吗？儿子，公司喊我回去加班，我不去买菜了，你自己煮泡面吧。啊，我回来了。嗯，来，过来。嗯，这套衣服不用弄坏了，明天还面试保安呢啊。拿着。嗯，老钱，搁哪搞的这身羊呢？轻点儿。嗯。哎呀，这地摊货还有吊牌呢。死老钱，我就知道你不对劲。哎呦。前几天带回来这件衣服证，现在又带回来这么多钱，当保安还回公司加班，骗鬼呢！我要报复性消费！
同志们好。董事大会现在开始。张震，钱总都来了，你怎么现在才到啊？我来的正是时候。各位，今天会议的核心内容是要为万贯引进一个超级人才。我靠，这什么好地方？哎呦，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Ampun Bang Jago, Ampun Bang Jago, Ampun Bang Jago, Ampun Bang Jago。哎，你看那，一副穷酸样，一看就是乡下来的乡巴佬，赶紧给我把他赶出去！要是影响到奢靡的业绩，我就破釜沉舟。站上。您别生气，我这就赶他出去啊！喂，你干嘛？第一次来奢靡，第一次来就不能跳舞了？像你这种乡巴佬到我们奢靡来，会显得我们很低档啊！这样，这200块啊，就当我施舍给你的路费，赶紧滚到别处去！哼，瞧不起谁呢？就这么点钱，掉地上我都不捡。你，我。听不懂人话是吗？我们奢靡不接待你这种下流货色，赶紧给我滚到你的菜地挑粪去！行，那我今天就告诉你什么叫真正的有钱人，把你的最贵的酒都给我上一遍。哎，你什么头啊？这么能装？哎，赶紧给我滚出去！啊，让他买，要是装大款喝霸王酒，小爷断他一条腿！干啥？干啥？他不快捡，一会儿让别人捡走吧，我可不管了。那，老子这边给你们钱吗？啊，这么说不了牌面。这位帅哥这么喜欢喝酒，不知道我家的酒不知道你喜不喜欢喝呢？哎呀，我刚刚把最贵的酒都点了一遍，为什么去你家喝酒？买了几瓶烂酒就觉得自己是有钱人了，死暴发户，那点钱连买我身上一双鞋都买不起，还敢撩我的女人？我今天就让你长长见识，有什么才叫真正有钱人。哇，哎，来，你叫我金棒，这些钱你就都是你。爸爸，爸爸，什么白痴？喊几声爸爸就有钱拿？这么看来，还是富二代的钱好赚，这钱赚的不比打工强。打工是不可能打工的，废话不可能。OK。前途正开会的，你懂不懂规矩？好了，思思啊，有什么事情啊？小钱总在前市旗下酒吧消费，已经消费36万了。赢了，不就是酒吧吗？哎，酒吧36万？这臭小子，我一直没怎么给过他钱，他从哪儿搞来那么多钱呢？这臭小子，别是干了什么违法乱纪的事情吧？不行，思思啊，你现在就去看看多多他在干什么。啊，哎，等等，到了酒吧，不管发生什么情况，你可别忘了，不能暴露我的身份呐。
你怎么这么玩？这些富二代是不是被人一激就无脑甩钱了？那这样的话，身边这么多美女，这人肯定很有钱。哎，哥们儿，起开！小爷我看中这个位置了。哪来的屌丝？赶紧滚！哎，啊，起不起开？就这，你在这还欠谁呢？你现在立马跪在桌子上，把我鞋舔干净了。可不可以大人有大量的，当做什么都没发生喽？贱鞋，啊，现在知道自己没有有钱了？他妈的，看不起谁了？看不起你？行嘛，纸嘛，随地花。你有钱，我不认输，不认输。嘿嘿，钱，比钱就比钱，怎么把钱带走了？什么？智商，你可真有魅力，花这么多钱拿下这个卡座，晚上我一定好好陪你。当然，这小子也配合我抢卡。我操！哎呦，哎呀，我说命运呐！啊哈，生存呐！啊哈。命运，我这卡里有100万。把他找出来，全是封杀这个人，不然传出去，我们没走完大哥啊！这女的身后还跟着保镖，肯定有钱。再敢干，我就回家。美女，这卡里有100万，密码88543啊！啊，这，200万，来你的我一夜听香。他哪来的这么多钱？而且我不学学坏。啊！不是你，我问你，这么多钱哪来的？那些富二代都是一些有钱没脑子的二货，我稍微激一激他们，就把钱都给我。还以为小钱总是个纨绔，没想到还有点意思。不是，我说你怎么扇了人一巴掌还踢人呢？这是你对我出言不逊的教训。把这台钱给我拿走。不是，你，我错了，你把这段钱给我吧。这也是你对我出言不逊的教训。这钱也算是小钱总自己赚的，现金带走，保护他的安全。这卡你给他留着吧。别碰瓷啊，这卡还你，不当你的医药费了。走。那可是100万呢。你说你没事招惹那个祖宗干嘛？这不是我刚刚那张卡，左市长。我已经调查清楚了，小少爷在酒吧是在赚钱并且玩乐，仅仅3个小时就从那群富二代手里赚到了100万的现金。
不愧是我前半台的儿子，有点东西。不过思思啊，他身上可是有很多的现金呢、啊。我知道你在担心什么。嗯，这么多现金太过惹眼，不如全部收回了，并且给了小妹一张100万的卡。思思做得非常好。上次您给我的卡，我是现在还您还是？都行。哎，老王，是我。刚才我儿子在那个酒吧呀。啊，对，然后你董事长，我好像给错卡了，100万的卡在这儿，我把那张1000万的卡给了小少爷。什么？唉，我的100万呢？嗯，等会儿，我是去败家的，又不是去赚钱的，个十百千万。哎，这妞虽然给错了卡，但是100万也没错。算了，先把钱取出来，省得再出变故。哼。老钱骗了我这么多年，这回我也赚钱了。不能告诉他，我也要偷偷摸摸的赚。哎呀，话说家里这么多照片，该不会每张照片后面都有一个保险柜吧？不然就这么一个衣柜也不够老钱藏钱的。嗯，儿子，我回来了。老钱回来了。儿子，哎，这小子难不成？哎呀，照片墙！我靠！喂，呀，老钱，你这么紧张干嘛？啊，起来什么？我起床，对不起，我上一天班，我累的，我要睡觉去。哎，你大王，你一直骗我说抢你钱，咱家照片墙后面是不是都是保险箱？我靠，你把家里老本都发出来了。起来，我告诉你，保险现在200万是给你娶媳妇的，那是你妈去世前让我给保管的。你怎么在偷钱呢？你什么200万？我不就拿了50万吗？啊，不是，把钱拿出来，我告诉你。要不然你对不起你妈。我什么意思？我打啊，嗯，啊，就这些吗？那不然呢？卡，去，班长，站。差点露馅儿了，还好我演技高超。不对呀，老钱怎么知道我有一张卡？我倒要看看老钱，你这葫芦里到底装的是什么东西。先生，请填参加红色名单。啊，小钱特白公司，我们快来把他拦下。哎，好啊，你个老钱，看来我是个顶级富二代啊，臭老钱居然还想骗我。
This hit that ice cold. Michelle fight for that white gold. This one for them hood girls, them good girls. 您没资格到楼上，请出去。死老钱，你再骗我这家里没钱。秦总吩咐过，狼来了，立马启动 A 计划，见到小秦总，任何人不许触及秦总的身份。秦总，小秦总来了！啊，快把关于我的东西都收起来！你给我收拾！住手！不收拾！死老钱，你再骗我这家里没钱！你们到底干什么？不好意思，我走错地方了。你是怎么知道马公子的？钱多多，你给我出去！还不拿开？别忘了你今天穿的可是短裙呢。陈万才。想不到老钱还是个大人，好你个老钱，居然骗我这么久！不误会了，钱万才是万贯的保安，刚升上保安队长，名牌重新做了。喂，老钱啊，你那个名牌做好了，可以来拿了啊。好嘞，南总，我现在就去拿。对劲，你再给他通风报信。你打视频干什么？我上班呢，我有事儿。来，钱多多，你后面背影怎么这么眼熟啊？你在哪儿？我，那个，我就是想来看看你工作的地方。你看我看到总经理办公室去了。你给我捅什么娄子了？我，这那个，我没事没事，我先挂了。怎么，不相信我的话呗？我突然想起来，我还有点事，我就先走了。老钱多多，你过来，来啊，过来！给南总道歉，快点！对不起啊，没事儿，这回就算了。老钱，你的名牌记得收好。哎，好。南总，谢谢你。你还好意思问南总怎么知道你的名字？你自己干什么心里没数吗？你在酒吧里骗那些富二代的钱，你以为他们父母不和你计较？是我，我拜托南总把这事摆平的。你知道吗？你欠的那些钱是我用家里的钱给还上的，那是我的老本儿。你的孩子什么时候才能懂事儿？我错了，爸，对不起。你还知道错了，赶紧走啊，别在这丢人现眼。董事长您坐。哎呀，钱董，您说这小钱董该不会已经发现了吧？放心吧，经过这次，这小子也应该放下心思了。哼！啊？难道老秦真的没骗我吗？哎呀，这床怎么感觉睡得有点歪啊？
哇！哈哈哈哈哈！哎呀我，好好好，我操！老钱，你怎么又骗我？我就说嘛，你这保安队长怎么还能有专门的姓名牌？行行行，好好好。四老钱，你给我等着！你又有什么事儿啊？啊，老钱，我觉得你今天说的很对。哎呀，我不能再这么堕落下去了。所以，老钱，你帮我在外观找工作吧。你说什么？你做梦呢？哎，你会什么呀？还想来万贯？哎呀，老钱，你不是跟那个男主关系很好吗？你就让他给我安排一个职位吧。你要是不答应的话，我就跟你一起去当保安。臭小子！思思，你现在就去招人。这小子要来万贯，你就直接给我成立一个新的部门。这个部门叫……哎，这小子忽悠人的功夫倒是不错，叫投资部，让他去拉投资。工作地点就设在70层，让他在我的眼皮底下好好的待着。千导，这会不会不太妥当啊？要什么办法啊？他说了，要是不给他安排职位，他就和我一块干保安。不是，我是养了个爹呀！啊，给你讲一下工作内容。这个投资部是公司新成立的，主要内容就是给公司谈项目。那我们可以开始了吗？嗯，什么？谈项目？项目不是你想谈就能谈的。首先呢，你要去选定一个项目，了解这个项目的需求以及投资人的喜好。好，那我要选项目。这些都是有意向跟万贯合作的公司，你在里面挑一个吧。我这才刚来第一天，就让我这个新人去谈项目，这能是一个保安队长儿子的待遇？傻子才信。行，那我先看看吧。那你选好项目来找我，我给你资料。哟，这不老钱那天给我那件西装吗？这套衣服不用弄坏了，明天还面试保安呢啊！拿着。嗯，老钱，和哪搞的这身羊呢？轻点儿。对吧？让我逮到你了吧？死老钱，这下我逮到你，牛逼的！用你虚报价格。哇，你想强啊强啊！今天态度这么不好，把合作领交。李总，不是这样的。不好意思啊，万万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员工？一点员工素养，我辛辛苦苦砍了几百回的报堂了，我的腰是什么呀？糟了，这下完了，我又惹麻烦了。这个怎么办？哎，捅这么大娄子，一般来说肯定会被开除。要是没有被开除的话。钱多多，你真是不让人省心，才多久就给我捅娄子啦？看来给我开除你的日子又得提前了啊！趁早开了这个笨蛋，因为他钱叔还得藏起来工作。南总，哎呀，算了，这次我帮你摆平，下不为例。哎，思思，你口气很大，我辛辛苦苦谈了这么多项目，你说摆就摆。张海，你那个项目本来就是想捞油水，虚报价格卡李总合同，我原本就是想介入的，怎么？我作为总经理没有这个权利啊！哎，思思，你别想，迟早弄在床上去。哎，我说你，说不过也不要语言上猥亵别人吧？你一个顶级的废物，有什么资格跟我说话？我爸，你是酒吧里那个骗钱的混蛋！那天的酒保张少，你要的文件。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了，这位是张总监。你小子骗了我和我朋友的钱，还是出现在我面前？钱多多，你居然给骗张少的钱！别看张少只是万贯的总监，他父亲张震可是公司的副总裁。张家
在西市也是数一数二的名门。识相的话，现在跪下来，赶紧给赵少道歉。哎哎哎，谁骗你们钱了？那钱是你们上赶着要送给我的，我还能不要啊？再说了，那钱老钱不都托南总给你们送回去了？牙尖嘴利，满脑子歪心思的爆发户列出，就你这种人还敢和万贯上班？这里是公司，请你们谨言慎行。你还维护他？你最好一个小子远点，那可是要嫁到我们家的，少跟这种人扯一起去。到了张海，别一口一个劣种。钱多多是我投资部的组员，而且我就算嫁给他，你也不嫁给你们。烂自私啊！我追了你这么久，你跟我说的话还没有听清楚呢。好啊，我本以为你心软呢，没想到你肯定早就跟这个骗子搞到一起去了吧？难怪你背井心思要我死不，原来外面早就有名头了。你是不是啊？被我说中了吗？行，我也不为难这钱，老大。我们打赌，就赌这个项目，谁拿下，谁就做南思思的男人。笑你妈的笑！啊，把你的狗腿给我管好了，不然把你狗牙拆掰了。不是，正主答应你了吗？你就打赌。可以啊，赌就赌。你认真的吗？嗯，你这是哪是吧？好，你们可千万别后悔。这个是中心的资料，里面有关于这个项目的预算，你仔细看看，做好准备，明天中心的人就要来了。啊，好。哎，思思，你真以为中心是垃圾堆吗？什么垃圾都会要吗？要不我帮你叫收发来的，把这个垃圾赶紧收走。就是就是，我说一大早公司哪来一股臭味？原来是公司里有这么大一坨垃圾啊！思思。公司里有人养狗吗？没有啊。那我怎么听见狗叫了？哎呀，不行不行不行，这狗骚味太重了，我得走开。老钱，你怎么在这儿？儿子，你和张海的事儿我都听说了，听老妈的话，别有压力，放手去谈就行了。哎呀，老钱，你又不是不知道，我这德行，这项目我怎么能谈成吗？哎呀，怎么不行啊？你放心去谈吧，我话有预感。张海肯定赢不了你，老钱，你这里边穿的怎么？况且，你怎么那么肯定我能赢过张海？你是我儿子，我肯定相信我儿子。钱，我说怎么穷酸味这么重？原来是老穷货来看小垃圾了。你是万万的保安，怎么的？你是这小猎种的爹吧？现在是上班时间，谁允许你的妻室？你有资格吗？张海，我劝你当人别当孤儿。看来张震对你的教育确实有些问题。你一个破保安竟然敢直呼我爸爸，你算个什么东西？你现在跪下把这口痰舔干净，我就可以原谅你这个老猎种的无礼。当然小猎种要是不忍心，你替他舔也是可以的。说话没大没小的，老钱居然敢打张海！你居然敢打！你居然敢打张少！张少这张冒匹拍案摔的是惨绝人寰的脸，也是你能碰的。你居然敢打！老东西！你先把张少打的话都说不利索，赶紧给我想道歉！老子是说话不利索吗？啊，还不是你在这里插嘴，把他给我毙了！站着干嘛？赶紧把他抓起来！他今天敢打张少，就别想活在你个王冠！来，你们敢来啊？抓我呀！我先走了啊！别怪我！哎呦我！张震，你这个儿子教育的挺好啊。亲，这完全是个误会，这孩子平时很懂事的。我记得张海手上有你给他的5%的股份吧？秦总，这孩子年纪小不懂事，回去以后我一定重重的罚他，这股份。行了，都26了，年纪不小了，股份我先收回来了。
钱万财，迟早有一天，我要把刘夫人赶出万贯，这董事长的位置，那都是我的。老钱居然跟大张海，他真的是保安？看他那样也不像啊。还有他里面穿的衣服，一看就是好料子。这事有蹊跷，老钱的身份一定不简单。钱多多，给你的资料你一定要看啊，这有助于你参加明天的项目。哎，记住，明天一定要穿正装，正风的人比较看重这个。哎呀，你怎么又来了？怎么，我想让你赢都不行啊？我可不想当张海的女伴。恐怕是另有隐情吧，我一个小员工能让上面这么重视，屡次三番给我送项目资料，而且老钱还那么笃定张海赢不了我。哼，那我偏不如你们的缘。这都几点了还不来这个钱？我就知道那怂货不肯。我说南思思啊，你就算要找个聘用，要找个有种的，你是不是没有跟男人满足过呀？张海，甲方就在里面，我不想在这里跟你吵。思思，南总，你这眼光有点奇葩呀，放着张少不喜欢，喜欢这种非主流。你就穿成这样。哎，hold on。怎么样，思思帅吗？你小子是自暴自弃了吧？思思，他这不是明摆着要把你送给我吗？虽然我不想他谈成项目，但也不能让他破坏众星和万贯的关系啊。我还可以给你再争取一点时间，你赶紧现在立刻给我换上。哎呀，换什么换？就让这傻子进去丢人现眼。这 Manymate 的钱多多，您贵姓啊？林总，咱们也是老朋友，您别跟这傻子见面啊，您就当他是空气就行了。哎，没想到现在的年轻人这么有创新，我就喜欢你这样的。Hey, what's up, man?你是聆听我的中原 hiphop， 我的韵脚和 flow 都会让你们感到害怕。Ski， 来，别在这乱跑，刘助理，你别介意，这小子第一次和他们做，难免啊丢人现眼啊。别的我没看出来，我倒是看出来你啊，既没规矩又没教养。那全都不好。南哥子，这里不是能打情骂俏的地方。这小子穿成这样来，明摆着就不把你怎么放在眼里，他根本就不注重这个项目。张海，现在还轮不到你说话啊！两位，抱歉啊，钱多多是新来的，我不知道张海是这样，你继续换个人。哎，等会儿，我们就是想要钱多多这样的人来做我们的项目吗？什么？什么？什么？您不是在开玩笑吧？我们之前找的那些人都太循规蹈矩了，就想找个有创新意识的年轻人来做我们这个项目。我没有开玩笑，我们这个项目啊，受众就是针对年轻人。看你穿成这样，一定有自己的想法吧？我穿的满是谁人都看不上，你们反倒看上这个二流子。靠！南思思不是说重心喜欢别人正装吗？怎么看上我了？好，不是说喜欢创新吗？我现在就是整个万贯里最循规蹈矩的人。李总，你冷静一下啊！只有我的创意才是最符合你想法的方案。能跟二位合作是我的荣幸，接下来我一定会尽全心努力来保证双方合作的愉快。他能有什么想法？他这种人从小接受的教育就注定他是个上不了台面的东西。李总，您不如听听我的想法，绝对是那种下层想不出来的东西。都。我跟你说话了吗？一老是迂腐上下级想法，你能想出什么好主意？贵公司啊，这是人才辈出。这位钱多多先生不仅穿戴上很有想法，还非常懂礼貌。你有点区别对待了吧？张海，你要是能好好谈，你就好好谈；谈不好嘛，你就出去。看来只有最后一种办法了，那就是把他们的意见全部贬低的一文不值。我们这个 APP 啊，是针对年轻人的项目，所以这个 APP 的界面我们想设计的更加跳脱，摄人眼球。哎 ，hold on， 我觉得你这个想法不行。哎 ，hold on， 我觉得你这个想法不行。钱多多，别动你啊！这小子就是不识货的，让他在这儿只会打我们的想法，不如把他赶出去。啊，
以你的想法，哎，现在的年轻人已经被快节奏的时代压坏，见面要是再跳脱不可爱，让人难以理解，谁还会青睐 ？You feel me, man？ 那看来我们的想法太落后了。李总，岂止是落后，简直是太古板了！你们的二位的想法都让我不禁怀疑你们到底适不适合开发这个阿波波兰。放肆！你敢质疑李总？李总，这小子脑子有问题。你不如听听我的想法，多切实咱们 APP 呀、啊！张翰，你那是欺负我们 APP 吗？你的想法都是符合我的想法，一点自己主创的想法都没有。我看你啊，才是真正的门外汉。我算是看明白了，你们就是针对我。张翰，别惹丢人，你别忘了。上次我周星浩合作的，哎，真好，真好，真真好，白得一个女朋友。一切未成定局，你小子别太得意。看来钱先生说的对，我们确实不太适合开发这个项目。钱多多，你居然把重心和温文的项目搞黄了，这次赌约是你输了，你在这上面让这混子吧。千万别往心里去，你们的想法其实非常正确。南总，你就别说恭维我们的话了，我们呢已经决定了。什么？还能是什么？当然是因为全都不让闯祸，他们不跟我们合作了呗。这个项目我们打算全权交由钱多多先生负责。什么？什么？什么？钱先生说的这句话让我们醍醐灌顶。银河联线的 APP 啊，就应该由有想法的年轻人来做。那我觉得我们可以把合同签了。好嘞。张海你疯了。两个不是我的老东西，这个废物当做玩偶。我告诉你，就算你的一个人能做出来，那你是个身不由己的烂货。你请老子人不如不做。思想回味，顽固不忘。你俩处理现在的事。咱这个做人也不太行。哎，你快敢拦我！啊，好好好，快跟我动手。左正，龙腾项目孙驰，我要换人。陈游，你问问你的好儿子吧。你个死小子，你干什么了？李总为什么要终止项目？啊！让他伤害我，这次都给一个七千多多的钱，我哥，你怎么会去给我？啊！是本还想扣我头上？周小宝，你给我等着！叫了资金。5G，还好被撕碎了，还好被撕了。我们准备增加项目资金，由原来的5亿啊增加一倍，给你们10亿。我们现在打新的合同吧。什么？居然能把重心的项目谈下来，并且翻了一倍的项目资金，这真是奇迹！什么？熊先生，你不用激动，我们知道你会拿到10%的分红，这也是你应得的。完了，计划失败了。这是啊，没事，他嘛太高兴了。哎，那我们来重新拟份合同吧。等会儿他把项目谈下来，那我不是得和他在一起啊？钱叔，项目我知道，没谈成，是吧？失败乃成功之母，也算这小子积攒些经验了。没事。不是，谈成了。项目资金还从原来的5亿涨到了10亿。你说什么？仲兴把项目资金提到了10亿。10个亿？他谈的？钱叔，服我，思思。不愧是我钱万才的儿子，
游走。这都能谈下来？不是，众星的负责人脑子没问题吧？不对劲，肯定是老钱。看他之前胸有成竹的样，他肯定是提前跟众星的人串通好了，故意让我谈成这个项目。钱多多在吗？啊，我在，有事吗？有人点名找你。找我？难不成是张海那个高管爹找我算账来了？您就是钱先生吧？我们现在正在拍摄一部短剧，也是针对年轻人的，已经拍摄一半了，您看到时候能不能在众星的 APP 上映？分红我们是一定少不了您的。短剧还真没听说过。您要是不放心的话，可以来我们拍摄现场看一下。啊！你又不要再打了，快住手！我发现你真的你这么不珍惜自己身体是吧？好！我快住手！像你的自己，我受不了了。只是走过路上的岁月。啊啊！这绝对不是老钱的手笔，太拉眼了。秦先生，您看怎么样？是不是演得特别好？是挺好。隔浩如隔山，我祝他们成功吧。那我们的合作啊，这破剧不得亏死我啊！当然合作，现在就签合同。好，你接项目了？怎么不跟我商量就擅自做决定啊？项目名字叫什么？啊，是一个那个短剧，后面会在众星 APP 上线，叫那什么。武魂，第二个这么傻的项目，哎，思思，这就是你千挑万选挑的男人？张海，你真是狗嘴里吐出象牙。钱多多和你不一样，他很尊重我，不像你。要不是张叔苦着你，你早就进局子了。张海，上次的赌约你输了，是个男人就敢做敢当。思思现在是我的女朋友，你离她远一点啊！你说什么？什么赌约啊？你敢毁约？和老子打赌，你配？蓝思思只能是人，你别看他现在你在情感高扬，早会被我玩坏。是我和他沟通，他那个小兔哪足不了你？我操！你小子不想活了？行。你护着他是吧？他擅自签了个这么烂项目，就等着被开除吧。向上，你那个项目咱们谈下来了。哟，这不是钱多多吗？听说你谈了个巨傻逼的项目，怎么，你的劣种血脉终于觉醒了？这一次啊，张少可是谈了个大项目，你赶紧给老子滚出去，别到时候把你身上的晦气传给张少。哎，之前呢？是想要我精神，把众星的项目让给你吧，谁知道你非要当傻逼。果然，恰似就是吃个赤身西康。大的，众星的项目怎么没得你自己心知肚？众星的项目我可是一点都没上心，可惜呀，最后还是落到了我的手里。现在啊，项目分红拿到手软。钱多多，你别以为在众星的项目上分红一千万就了不起，那项目原本是我的，要不是我让给你，你就只能接这种垃圾项目。张海，你凭什么那么笃定你的项目一定比我的好？你还幻想着那烂项目能赚钱呢？你那项目要是能赚钱，我就把万贯所有房子都退你了。小公司吵什么？爸，你是在扯我这小子的吧？啊！我钱多多，上面有些知识道你借了个烂项目，赶紧把那个烂项目推掉吧。张海，你唯一的优势也就是有一个高管爹了。这爹都是好的，上次你害我丢了项目，这账还没算，现在你可这一出，先账就一起算，我现在就能开除你。开除我？张总，你的项目明明是张海自己做没的，而且
钱多多的项目前景固然不好，但也没有给万贯造成任何经济损失啊，你怎么能说开除就开除？你有功夫关心钱多多，还不如多注意一下自己在私人生活。你别一边吊着我回去，一边跟六爷啊，啊，重点，我们要太监哟，好一出狗咬人呐！小狗牙口不好，老狗就来了哦。你赶紧收拾东西，别老子滚蛋！想开除我？万一我的项目破绩大爆，你开除我这个主创，这责任你担得起吗？信你那个项目能大爆，还不如信我是万万的老总呢！啊，我还是那句话，你的项目要是能赚钱，我把万贯所有的都点一遍。这次我可录音了，短剧赚钱那还不容易？万一你拿重金向车赚的钱去投资转运，据我所知，重金是分的红，得扛到手。要比，就比你们二人手上的项目，看哪个项目能给宽宽更努力。没问题，明天短剧上线，一切自会见分晓。我操，南思思，我没答应啊！钱多多，你感觉都上线一天了，这播放量怎么一点水花都没有啊？张海，你别欺人太甚！哎呦呦呦呦呦！小心我赖账了，可惜我们张少录音了，哈哈！想学我们张少赖账啊？想得美！来来来，都过来看啊！钱多多要钻裤裆了！你他妈的，张少，我怎么了？算了，啥也没去。你这样子用我从我的裤裆底下钻过去，舔狗，快来钻呀！哎，老张，太过了吧？做人留一线，肉好相见啊！滚一边去！张少做事用得着你指手画脚吗？这人啊，就是做狗的贱命，让他钻张少的裤裆，也是他祖上烧高香啊！张海，你不要欺人太甚，这才刚上线，你急什么？南泽泽，你想干什么？难不成你想帮他？行啊，南总，你别这么犯贱好吗？别的女人都是让男人当在后面当个宝，你倒好，上赶着给钱多多当牛做马，这赔钱货你就这么愿意当吗？谁让你插嘴了啊？谁让你插嘴了？老子话都没说完，你插什么嘴？哎呀！南思思早晚都得是我的女人，要你明明白白吗？张少，我错了。张少，你可千万别生我的气啊！我长自己的嘴，要你多嘴！啊，行，你滚边去！是。陈同志，你想要我放火这么多？可以。隔壁办公室没人，一进去，我舔半个小时，我就可以放过他。心就不知吃罚去。张海，赌是我跟你打的，别放死死。你说我来，那就快钻吧。我们这些个老娘们，难不成摸什么特殊钱，就喜欢看我当众羞辱你的女人？是是是。快钻啊！别跟我争多了，第一次当狗人了，来！不管，你们就这么放出给我？就我怎么说了？哎呀！多多，看电脑。打！去不去？居然爆了！啊！这怎么可能呢？哎，肯定是你小子拿众星的钱去投资那个烂剧被张总发现了吧？这回完了！哎，钱先生，看到的短剧啊，我们众星 APP 已带来了巨大的下载量，我们 APP 现在的热度排名啊，跑到第一了！哎，钱多多，你两个项目联手冲上热搜第一了！不可能，绝对不可能！还不松手！钱多多，你敢打张少？怎么？
不主妻妾，想咬人了。张翰，你该履行咱们的赌约了，我也不让你舔全公司的麻烦了，你去挑一个你最喜欢的去舔吧。你这动手啊！啊！你个废物，把人给我吧！钱多多，你别太过分。张少愿意跟你打赌，只给你面子。哟，梁天，我知道你喜欢给张海当狗，要不这个厕所你替他去舔，正好损你俩情侣的心性。嗯，张海，还要我催你吗？陈东东，得饶人不且饶人，你别得寸进尺。得饶人就且饶人，不是你们逼我的时候，这事就是作罢，别再纠结了。我的副总裁可不是白当的。呦，我好害怕哟，怕的我现在就想把这条录音传到网上去，到时候就让人知道万贯副总裁的儿子张海是一个言而无信、出尔反尔的霸道男。我这把我怎么了啊？你钱多多，有爹是没爹养。我知道你就是嫉妒我有个牛逼的爹，而你爹只是个羞羞的不爱的，除了事事都躲你背后。死老钱，张海是傻逼样都有爹护着，他倒好，隐瞒身份让我被别人欺负。死老钱，到底是不是我亲爹啊？难不成我真不是他亲生的？开始！谁骂我？就是因为张总溺爱你，才把你养成这个不生气的样子。秦多多的父亲虽然职位低，没有话语权，给不了他很好的物质生活，但是他倾注在他身上的爱已经让他培养成了一个独当一面的人，这两个项目就是最好的证明。哎，够！我也不想听你们废话了，舔不舔？舔不舔？舔不舔？不舔我就把这条视频发到网上去，到时候连累的可不只有你张海哦。到时候影响了张总不要紧，万一影响到了万贯的名声，不知道您万贯副总裁的位置还能不能保住呢？哎，你有本事就去发，谁不怕你？发了，我就让我爸开除你，再开除你爸，没一家都就该吃面包。就是，你以为吓到我们张少能吓到我们张总吗？一时吓就算了，还敢威胁我们？这事儿你想算了，我们张总就不能算了。嗯，我看这样，要不你把你刚到手的几亿分红赔给张少当精神损失费？我看这二位说不定还能原谅你。闭嘴！闭嘴！我不办事有点东西，你，你。赶紧回城去！爸，你昏头了！你真叫我去舔马桶啊？混蛋东西！啊，你以为你刚才说的都是玩笑是吧？啊，你把老子给连累上了，谁跟你收拾烂摊子？快去！去不去？快去！快去！啊！下一个吧，爸，你这样的臭小子骑在咱们头上了。钱多多，你现在改变主意，咱们的关系啊，以后还可以缓和。不好意思啊，我不稀罕。小海，这些事情你放心，爸绝对不放这心。你们出去。哎，我的女朋友凭什么要听你的？秦多多，敢如此折辱我儿子，我以后定要你得好死。我靠，这都能爆！我儿子真跟他老爸张脸呐、幸亏没听张的那个老家伙的。怎么了这是？哎，鬼没事，别把你头钻进赵子身上。什么说话的？赶紧的，叔叔道歉。人欺负你不敢说还不够是吧？啊，又让臭老子叫我来。这小子说话就有冲。老钱呢？
你多担待一点啊。我已经了解了事情的原委，陈多多，这件事情你做的有点过了，钱马总的事情就算了吧。那既然这样，那我们就先走了。啊，我正好有个项目要处理。哎，怎么走？还是你这个老登爹事情，你小子给我小心点。嗯，乔文才，你到底是不是我亲爹？你还帮他？你听我说，儿子，你别叫我儿子。我根本就不是你亲生的。之前张海那么欺负我，不见你出来跟我说话。现在他好不容易罪也没有了，你还帮他？你最好真的是个报案，不然我永远不会原谅你。钱叔，您老实坐会儿吧。草率了，是我一时大意。我要是知道这个事情的真相，我肯定不会管的。钱叔，您这也是用心良，我会劝他的。不说别的，多多在选项目这方面眼光确实毒辣。我决定全力培养他成为万贯的下任董事长，向董事会举荐。要能拿下辉腾的项目，副总经理的位置就是他的。哎，思思，你说我应不应该告诉他我的真实身份的？嗯，我觉得别了吧。嗯，他现在本来就在怀疑是不是您亲生的，您现在告诉他这个，无异于是火上浇油。我看你还是先隐藏好自己的身份吧。哎呀，早知道我儿子这么牛逼，我隐藏什么身份啊？思思，马上召集股东开会。好的。嗯，通过这两个项目，我想各位对钱多多的工作能力是有目共睹啊。我已经把辉腾的项目交给了他，辉腾项目一谈，但是是出名的难做呀。如果他能够顺利拿下，我想由他担任万贯副总经理，怎么样？你们没意见吧？我反对，我反对。老张啊，你为什么反对呀？各位，光从某个项目的完成情况不足以证明谁适不适合副总经理这个职位，而钱多多对上司不恭敬，总是自以为是，而且嚣张跋扈。我儿子张海就是被钱多多放肆的羞辱，更不能接受的就是现在公司上上下下都在为钱总的事业和服务，公司的财力物力那是消耗了太多太多啊，所以这个职位钱多多根本就不适合。哦，那你觉得谁适合这个副总经理啊？当然是我儿子张海了，他能力卓越，上一个项目更是为公司创造了3000万的收益，所以这个职位非我儿子张海莫属。荒谬，张海的项目那才是你的。事实摆在眼前，钱多多入职的时候抢了张海的项目，张海通过自己的努力又完成了一个新的项目，难道这些还不是立判高下？张总的话也不无道理啊。要不我看这副总的位置。行了，张震，暂且当你说的都是真的，那我们就给他们定下个考核。辉腾项目那是货真价实的，需要真本事的。正好万贯有两个辉腾项目，那就交给张海和钱多多，他们两个人谁能拿出业绩来，这个副总经理的位置就交给谁，怎么样？这两个项目如何能够平衡啊？那个项目旁边的公募，行了，如果钱多多像你说的一点本事都没有，那我就是把好的项目交给他，他也会办砸的。我问你，你有什么好担心的？好，我们就要照钱总说的来做。辉腾的项目谁做的更出彩，副总经理的位置就谁来做。还在不高兴呢？又给我拿项目？这个是上面给你的新项目，只要你能拿下就能升职加薪了。这个词儿不会是老钱给我的项目吧？怎么会，老钱他就是万贯的白队长呀，你到现在还在怀疑你？他最好是。今晚有没有空啊？你要干嘛？今晚去我家品尝一下我的厨艺。难不成也是了，我们虽然是因为赌约才成为男女朋友，但一直没有进展。不过南思思也太主动了吧。那我真是太荣幸了。哎呀，真是个婊子，这么迫不及待的带人回家。
张涛找到钱多多的项目了。这死钱多多居然想跟我争，这个破公墓项目就让你去做，保准一做一个不吱声。这副总裁的位置我就笑纳了。这就是你的厨艺？这不是重点啊，重点是钱多多，我现在不是你名义上的女朋友吗？你想不想把她变成真？你真要做我女朋友？我靠，你果然觊觎我的帅气。死直男，怎么一点风情都不懂？钱多多，你怎么太傻了？你想啊，我是万贯的总经理，你和我谈恋爱只有好处没有坏处，而且你真的对我一点感觉都没有？你自己都还是个处女，还想来勾引我？该不会是老钱让你来勾引我的？他干什么？他不会嘴上说对我没兴趣，其实早就喜欢上我了吧？近距离这么一看，他好像还不错。说什么呢，南思思，你不会真喜欢上他了吧？没有的事儿，我喜欢你，跟别人没关系。嗯。逢场作戏，逢场作戏，林思思，你可千万别当真。臭婊子，老子为了追你，放着家里大别墅不住，特意做了个破公寓。你倒好，居然倒地写身。你不是喜欢等男人吗？啊，那就别怪我手段粗暴了，反正你也是个贱人，也不值得我温柔对待。还有这个孽种跟我抢，我让你和人还有项目一个都得不到。喂，张少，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给我去弄种药啊，就那种能让女人百依百顺，成为我最听话的狗的那种。张少，您是不是小说看多啊？现实哪有这种药？那你就给我弄迷药，我要那种药效最猛的。您终于要对南思思下手了。南思思这女人不知好歹，我必须让他知道到底应该成为谁的女。遭不住遭不住，这女人来真的。这十有八九就是老钱给我的升职加薪。哼，我拼不如你。公墓，这就是老钱特意给我挑选的项目？不对，这个项目很可能另有隐情。老钱塞给我的项目能这么简单就只是修个公墓？哎，钱多多，听说你也接了个辉腾的项目？哼，你胆子可真大呀，竟然敢跟我接同一个公司的项目，这不明摆着，他就是张炮灰，给您当绿叶衬托您嘛。哎，钱多多，实际上你自己跟董事会申请退出副总经理的竞争，一个破能兴起多大点水花呀？谁要跟你竞争副总经理的位置？我怎么不知道？而且你怎么知道我项目啊？这还不明显吗？那董事会肯定是觉得我更有资格做副总经理这个位置，所以啊，才把一点前景都没有的垃圾项目给了你，对吧？这下你明白了吧？董事会肯定是更同意我当这个副总经理的。啊，照张海这么说，副总经理这个位置岂不是内定给他了？那还给我项目干什么？装模作样，总不过场。老钱到底是个什么职位啊？能给我项目，但是只能给我烂。难不成他职位比张震低？得了，你是知道自己比不过我，我也准备放弃了。哼，放心吧，张海，我是不会让你坐上副总经理。喂，副总啊，不是我出来谈项目，他俩跟着干啥？反正肯定没安啥好心，你自己注意点。啊，这位就是钱先生吧？幸会幸会啊！我可不是那个废物，那个废物在那边。你不是钱先生，那他之前钱先生先谈项目业务啊？上面的意思是在这儿修公墓，人流量这么大的地方。钱多多，你懂什么？上面做的决定轮得到你来质疑？赶紧闭上你的狗嘴，好好听张先生说话。
先生的别见怪，两个毛头小伙子终究上不了台面，不能理解高层人士想法。幸好这里啊还有我们高层人士，要不我们谈谈。江先生和钱多多谈项目，什么时候轮到你们两个多舌了？别以为别人不知道你心里怎么想，你们跟过来不就是想搅黄钱多多的项目吗？贵公司的人好像不是很团结啊，这样的状态能做好项目吗？你是不是傻呀？这事儿还用问啊？肯定是做不好啦！喂，你这人怎么说话的？张海，你就这么跟合作方说话的？赶紧道歉。江先生，张海和钱多多是竞争对手，他这么做就是想搅黄这个项目，你可千万别着了他们的道。哎，这话可不能这么说啊，小海只是天心率直，再说修公墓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公墓是我们缅怀逝者的重要场所，至于小海他纯粹是心直口快，对公司的安排严格执行罢了。张先生，上次你可不是这种态度啊。上次江先生，你认识张震？是啊。啊，抱歉啊，我先接个电话。计划有变。什么？钱多多，看来你好像连公墓都修不上了。你拿什么跟我争啊？公墓都修不上？哼，那不正合我意。正好我可以带薪去休假了。不过表面功夫还是要做好。江先生，项目是有变动吗？您放心，不管有什么样的变动，我都会尽力将项目做好。哦，是有些变动，上面不打算用这块地来修公墓了。不修公墓？难道修化粪池啊？化粪池我们可修不起，上面刚下达了新的指令，这块地要改修高档小区了。啊？什么？这不可能，你这不搞错了？张先生，你说的话我原封不动地还给你，上面做的决定轮得到你来指挥啊？怎么会是这样？之前我去谈的时候，明明上面的态度很坚决，怎么会突然改变主意呢？那还不是张先生你的功劳吗？什么意思啊？爸，这到底怎么回事啊？你忘记了，你前几日去辉腾非要见我们老板，花了30分钟，用了几百页的 PPT 讲解在市中心修公墓有多么多么不好，改成什么其他的商厦呀、小区呀、公园会有多么高的收益。这不，上面被你说动了，连夜修改方案，只不过改的时间有点长，直到现在才通知我呢。不是，真服了，你们父子俩以后干什么能不能张扬一下，有你们这么办事儿吗？我的带薪假期呀。你是说钱多多的项目能从公墓变成高档小区？那是因为我爸横插一脚。那和你什么意思啊？啊，你不帮着你亲儿子啊，你就帮着个建筑谈项目？你也真是孝顺啊。但张先生来谈项目的时候，这个项目的负责人还不是钱先生，是叫张什么？原来是你啊。这怎么可能？高档小区这不可能，钱多多这小子运气怎么可能这么好？你这不是听错了？你这么办事是吧？行，我记得你们万贯还有一个项目在辉腾合作，负责人叫张海，就是你爸。你这小子疯了，敢这么对待辉腾的人，他妈的项目不要了，所有给我滚开。要不是你，钱多多的项目能从公墓变成高档小区？你来我当上副总经理是板上钉钉的事，这下好了，他有跟我竞争的资本了。钱先生，这里真不修公墓了？千真万确，钱先生你就放心吧。你能不能再改回去？这个什么呀？哎呀，没什么没什么，太高兴了。钱多多那公墓改高档小区，你不高兴？不，高兴。喂，徐总啊，我觉得我们辉腾和万贯的项目只合作一个就够，因为另一个项目的负责人完全是一个心高气傲却又一事无成的混蛋。嗯，打响报告。等等啊啊！哎呦，谁推我，疼死我。秦生，你真是太仗义了，你放心，这个项目我一定让你做到最好。你说什么？辉腾和我们解除合作？你说哪个项目？是度假村那个项目。辉腾的人这么好说话，为什么会解约呢？钱总，你干了什么？钱总，不是小钱总。你不用为他说话，这个逆子气死我了。喂，钱多多，你干了什么？辉腾为什么会解除和万贯的合作呀？啊，老钱，你怎么知道辉腾解除合作了？你别转移话题，今天你要不给我解释清楚了，我。
什么？你说什么？小钱总的项目被张海调换了，度假村项目负责人是张海呀。啊，你什么？老钱，你给我说清楚，你怎么知道万贯和谁有合作，而且还知道项目负责人？你到底是什么职位？哎呀，儿子，爸正在巡逻呢，我现在走到车库了啊，幸好我听不见。完蛋了，你怎么不早说呀？你也得给我说的机会呀。死老钱，露出猫腻了吧？怎么了？你这么生气干嘛？老钱都告诉我了。你在说什么？他的真实身份。他刚才给我打电话，就是向我确定项目有没有顺利进行。思思，你也不用再装了。钱多多，你在说什么呀？老钱他不是万贯的保安吗？我去，我这么精湛的演技都没骗过他，还是说他真的不知道？还好我反应快，没有被他炸出来。钱叔还不知道项目被调换的事，怎么可能打电话来问他项目？等会儿，钱叔不会露馅了吧？得赶快跟钱叔商量一下对策。蓝思思应该是真的不值钱，死老钱，瞒得还挺死，怎么能把你真命揪出来？哎呀，钱多多，蓝思思还没说到钱来，哼！哎呀，蓝思思啊，你不是喜欢勾引男人吗？老子今天就是老子的厉害！哎，你干什么？你不怕我告诉董事长吗？你赶紧放我走，我可以当这事没发生过。你怎么没有晕过去啊？人家勾的是假药。张海，现在是法治社会，你要是敢碰我，我让你牢底坐穿。告你敢告我？你告我什么样？会要一个被人穿过破鞋？哦，对，钱多多会的。钱多多会心甘情愿当你的乳奴，到时候我就告诉他，你今天在我身下有多么淫荡。你不要脸，等你回来我的孩子，我就让你做张家的少太。我没事，张海还没碰到我。什么？你打我？我告诉你，我爸啊，你不是没听到吗？难道是我没碰他呀？我真没碰他呀！不错，你给我等着！爸，你别打，爸，你不用打我了，好不好？别叫。有你这样儿子，我都嫌晦气。以后离南思思远一点，再不看到，见一次打你一次。滚！多多，谢谢你。没事，这是我应该做的。怎么样，各位？就钱多多任职副总经理的职位，大家没什么意见了吧？小钱总的能力我们都无容置疑，既然是给人升职，正主为什么不在呢？张震，你又搞什么鬼呀？哎，把视频关了，快关着。钱多多，你怎么进来的？会议还没开始，赶紧出去。刚才屏幕上的人是老钱。钱多多，你在说什么呢？你刚才看的那个是屏保吧？难道我刚才看错了？升职明明是皆大欢喜的事情，为什么不能向总裁汇报呀？张震，你的事情现在追究不代表以后也不会，现在你给我闭嘴。我闭嘴？我是副总裁，我凭什么闭嘴？爸，钱多多他对我放手。抓宝男，张海，你这是怎么无能狂怒的？臭小子啊！你就知道糊弄女领导是吧？够了，安静！叫你们过来，是宣布新的副总经理人选的，他就是。等会儿，张震，是不是还要替你的张海说话？他这一次可是连合同都没有签下来。张海，把你查到的东西拿出来。我承认，钱多多的工作能力确实还可以，但他私下私生活混乱，和南思思狼狈为奸，各位都知道。之前高等小区这个项目本来是我的，到后来不知怎么变成钱多多的了。我怀疑是南思思滥用职权，把我的换给了钱多多。对，各位，南思思私生活混乱，为了自己的姘头，也不惜公司的利益。我建议
把那个人给开除了。明明是张海私下眼红钱多多的项目，偷偷自己调换了，现在又过来颠倒是非黑白。张海，你真无耻！张震，我已经忍你和你那个傻儿子很久了，你现在还蹬鼻子上脸啊！我又没有损害公司的利益，我赚的多了，公司自然也赚的多了。傻逼，真他死，真死，还算你们！行了，咱们公司不是有监控吗？把监控调出来查一查不就知道？不管怎么说，你和南思思就是有不正当男女关系。哎，你这种脾气作风啊，根本不配身居高位。谁说我们俩是不正当关系啊？之前一直没公布，是因为在忙项目，怕大家分心。其实我和钱多多早就离婚了。怎么，你到现在还那么瞒着呀？我靠，让这女人得逞了。南思思，你居然敢跟别的男人订婚！关你什么事儿啊？管着呢！你个荡妇！哎，张海，我是不是跟你说过，以后离思思三米，不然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你还是打我？啊，你来呀！陈总，我打你了！陈总，不好了，小陈总被围殴了呀！什么？陈总。秦总，秦总，你消消气儿，你等会儿都要人命了。敢动我儿子，我让他知道死字怎么写。起来！怎么看？我谁给你们的胆子敢欺负我儿子？我今天和你们没完！老田，你跟我说清楚，你一个保安队长怎么能调动这么多人？儿子，我听同事说你被欺负了，我一着急打人脑袋一肉，我就跑过来了。哎，好好好，你一个保安队长来万贯上班穿这一身，你呀、老钱，你好得很。爸，儿子，我听说你升职了，我特意借身衣服，帅不帅？啊，切，儿子，我是给你长长脸来了。哎呀，谁知道他们对吧？跟借的一身，随便给调理一身。摔摔！哎，给我等着！儿子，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儿子，你真的是误会我了。秦大哥，我早就跟你说，你爸是万万的保安队长，难不成我一个股东也陪着你爸一块演戏？啊，对呀。老钱又是什么高管的话，还至于跟我们自己干这些脏活累活吗？你这孩子也真是伤你爸的心。那老钱可是求了好久才借了这身西装的，你不领情也就算了，还质疑老钱的心吗？老钱二哥平时对我们特别好，有事兄弟呢不上吗？哎呀，钱叔，适当演演就算了，要不然以后坦白遭罪的是你。这样的吗？那老钱，对不起啊，你别跟我计较。没，误会解除就好。刚才因为张震的事一闹啊，把正事都给耽误了。陈多多，从现在开始，董事会决定你就是我们的新的副总经理了。啊，好，谢谢大家。好了，儿子，事情都解决了，那我也该去执勤去了。哎，老钱啊，这下咱俩算是把张震父子俩全得罪了。现在我是副总经理，他没办法拿我怎么样。但是你一个保安队长，他会不会秋后算账把你开除啊？你小子就光顾你自己了，你现在已经是副总经理了，他要开除我，你不会保护我呀？不是，那张震他是副总裁，他的职位不知道比我高多少。我就知道你小子不想看你老爸好过，都知道新官上任三把火，你职位比他低，但是你好歹为公司拿下3亿万级的项目，你想干什么？他张震敢拦你？哎，等等，你怎么知道我拿下了3个项目？而且好像对我项目收益还这么清楚？我记得我好像没跟你说。我是听别人说的。队长，我们选手要迟到了，我们得走了。对，我要走了，走。一个说巡逻，一个说执勤，我
看你们搞什么。是没跟过来啊？对。哎呀，这小子，我觉得好像发现什么了。下级几层人，刚才居然敢打我！爸，这什么意思？难不成我替咱俩教训那个底层人？你哪来的？跟这种动手，有失咱们身份。钱万才，保安，你不好好干，敢去搅乱高层会议，我看你是不想在这干了。昌镇，我看你分不清大小王了啊！你，哎，老钱，他们为难你了。这个张镇，要不是钱多多在这儿，轮得着你这么在这嚣张吗？儿子，你怎么来了？上班时间，赶紧回去上班。去去去！哎哎哎，而且当时在开会，老钱擅闯股东会议室，股东们都没有生气，反而还为他辩解。哼，不是说要执勤吗？我倒要看看你在哪儿执勤。我去上班去去。哎呀，看来是有狗在咬人呐。陈老总，你骂谁狗啊？你这个老登爹擅闯会议室，你觉得我们会这么轻易放过？真是一对狗，一个目无尊长，嚣张跋扈，一个为老不尊，恬不知耻，做人做成这样。何老大，你打我的这事今天必须得有交代，要么我打回来，要么我皮鞋脏了你跪下来给我舔干净。张震，你就这么看着？我当然不会这么看着。我咦，还能怎么了？啊，一个臭保安，难不成想以下翻山？老不死的赶紧捡起来。这什么啊？离职报告？你们想辞退我？你擅闯重要会议，还殴打万贯的高管，辞退你是欠的。感谢我们没起诉你，还能让你在这站着。哎，老钱，嘿，你真打算签？没事，我就是看看啊。你张震，老不死的，你今天要么让我打回来，要么就把字签了。张海，这件事还轮不到你来说话。有你说话的份吗？你在这装什么呢？就凭我现在是副总经理，而你是一个小小的项目总监。任老总，你眼瞎呀？没看到我站在这里吗？同样的话一样送你，就凭我是副总裁，而你只是一个副总经理，开估千万次还乱不当你说话。呸！今天他必须让李子帮他签字。要不是多多在这儿，我至于这么憋屈吗？这是让我在暴露身份和离职里面选一个呀，一个说失去了儿子，一个说失去了工作，我容易吗？张震，你别欺人太甚。你要是硬逼下我签这离职报告，而我又没离职成功，你知道后果是什么吗？你一个破保安竟然还敢威胁万贯副总裁，真是道天高让人笑掉大牙。老邓，你愿意签还帮啊？儿子，霸气之人物。张海，放肆！哎，嫂嫂，又来蹭你这个屁股了。从前就有想法，现在就有，钱多多这么没用，你还跟他订婚呢？我和谁订婚是我的事，你儿子，世上的女人千千万，你何必看这些水性杨花的同时吊死呢？张震，你有空在这里嘲讽别人，不如担心担心你自己。我有什么事？先前被张海弄丢的重心项目和这次被你俩搅黄的度假村项目，你们该不会真的以为董事会一点责任都不追究吧？这两个项目被搅黄了，都是他钱多多，要追责就追责钱多多。你们喜欢甩锅我不管，等到董事会那边了你们俩慢慢甩啊。干嘛还不去会议室？真以为自己很重要吗？让那么多股东等？你以为就凭你这张嘴一闭一张，我就会信你的？你不过是来解救钱万财的，董事会那边根本不可能叫我去会议室。蓝思思，那个臭婊子怎么这么嚣张？追责？我爸可是副总裁，追责那也是董事长才能追。倒是你这么嚣张，你就不怕我爸招你追责吗？张海，
死到临床了你还嘴硬是？你个劣种，哪有你说话份？南哥哥，我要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赶紧跟钱多多退婚。今天晚上来我张家，我还可以让你做我张家的少夫人。哼，南思思啊，你能做我的女人，那是你八辈子修来的福气，你别不识好歹。现在的年轻人都这么自恋吗？说话连脸都不要了。哎呀，你别乱说，现在年轻人可不这样，他这么说话纯粹就是因为他傻逼。对对对，爹爹管我什么呢？曾楚云下来跟我爸打完电话，饶不了你们。哎，是吧，可以收拾稿子了吧？啊，他还没给我舔鞋呢！赶紧闭上嘴，跟我去会议室。爸，你还真信了南思思的鬼话？董事会怎么可能变成了？南思思是胡说的！你董事给我打电话就想去会议室，你这不争气的东西！还不赶紧走，就管！哎呀，放心了啊，放心了，放心了，没事了，没事了，没事了。你还没告诉我。南思思为什么要来找你？因为为什么还搁这演呢？啊，你还没告诉我为什么你闯进董事会，那些股东非但不追责，反而对你恭敬有加呢？没有的事儿。事情是这样的，当时情况非常危急，那些股东根本就不……钱多多，叔叔要去上班了，你有什么问题以后再说。我现在有事儿跟你讲。来，别以为我不知道啊。你俩是一伙的啊。钱多多，你胡闹什么呢？叔叔真的要迟到了。对，同事们正等着我，我不和你说了啊。拜拜。老钱，你要是敢走我就……现在可以好好听我说话了吧？你说。是这样的，我奶奶要过生日了，我想着你到时候跟我一块去，正好咱俩可以把我的婚约告诉家里人。我靠，他真要跟我结婚？怎么，你不愿意啊？只是你想好了，咱俩要是真把婚约告诉家里，咱俩就真的分开了。哼，便宜你了。哎，那行，那到时候我一定去啊。你说你奶奶的生日，自从你父母去世之后，他们家就没管过你，还是我把你养大的，现在怎么突然想起来找你了呢？不知道谁跟他们说我在西市的大公司上班，他们一得到消息就非说要来找我。看来是一群势利眼。这样吧，思思，我给多多准备一份贺礼，到时候你就说是你提前给他准备的，免得他到时候生疑。这个是我准备的礼物，你到时候就把它直接给我奶奶就可以。奶奶过生日怎么还要你准备礼物？你不懂，我奶奶他们比较看重礼物的价值，低于500万的他们都会嫌弃。500万？那这个礼物差不多的价格，那你拿好了。钱叔怕不保险，500万的礼物换成了5000万，这下肯定没问题。就算南思思是万贯的总经理，可500万也不是说拿就能拿出来的吧？要我说，这该不会是老钱给我准备的吧？上次南思思为了让老钱脱身，竟然主动亲我，他俩肯定有事瞒着我。好，待会儿我就把这个送给他。来，哎呦，思思，十几年没见，出来的这么漂亮，听说你现在在万贯上班。二叔，今天是奶奶生日，除了家事我不想说别的。思思，你的事怎么能不算是家事呢？这是他是我未婚夫。什么？思思啊，你是不是被他骗呢？你看他身上穿的衣服没一件是牌子货，这种穷男人最为狡诈。哎，你快撒开他，让婶子把他赶出去。就是，思思，你现在是什么身价？怎么能跟这种男人沾上关系？你，我不管你是谁，我妈的生日宴不欢迎你，赶紧滚！够了，二叔二婶，这就是你们的待客之道。哈，待客之道，待的可是上得了台面的客人，可不是随便一些阿猫阿狗。就是，姐，以你现在的身份，肯定得找个世家子，找个穷光蛋是什么？行了，说了这么多，你怎么还不走？脸皮真是厚得比得上那城墙了。二叔二婶，我敬你们才这样称呼你们。钱多多是我认定的未婚夫，如果他不参加生日宴，那我也不用参加了。哎呦，思思，你这说的是什么话呀？我们这不都是为了你好吗？这穷小子一看呀就配不上你。哎，算了算了，
既然你喜欢，我们也不能棒打鸳鸯不成？就是，表姐，你还是得擦亮双眼。像他这种穷人，身上都会有穷病，小心传染啊！要真有病，那还了得，我们就不赶你走了。但是你只能坐在外围。思思，走，你奶奶在里面等着你呢。哎呀，真是一群极品亲戚！你小子，劝你识趣点，里边的都是你惹不起的，敢闯什么娄子，我真给你打出去！切，你还不服？够了，我和钱多多必须做主桌。南思思，你别不识好！行了。让他们都过来吧。思思奶奶，哎呀，我都多久没见过我们家思思了、啊、快过来让奶奶仔细的瞧瞧。哎，思思啊，奶奶听说你订婚了，你怎么这么大的事你不跟奶奶回家商量商量呢？那你们当初搬家的时候你也没告诉我新地址吗？哎呦、啊、那我不是忘记了吗？哎，来来，快告诉我哪个小伙子这么有福气、啊、能入了你的法眼、哎，不知道还以为是猪圈呢，这么会拱人啊！啊，说什么？再说一遍啊！来来，让我过来看看。哎呀，刚才在听你在外面一直在维护他呢，我还以为是个什么绝世好男人呢，原来就是这么个货色。奶奶，别说我们男人家苛待你，这里有50万，我相信你这一辈子也没有看到过这么多钱吧？拿着这张卡，赶紧给我滚！奶奶，你少说两句吧。区区50万，也好意思拿出来？装什么逼呢？你是个穷逼，银行里能有5万存款，那都是顶天了。是不是恬不知耻，还想要的更多？我可告诉你，不可能。够了，钱多多随便一个项目都有5000万分红，能不能别丢人现眼？5000万，思思，你在说笑呢？他要能赚5000万，我儿子成人啊，都能是万万集团的董事长了、嗯。妈，别说那种晦气话。就他这屌丝样，你想凑齐5000万，那得从秦朝开始打工，差不多能凑齐吧？真是给脸不要脸！既然50万嫌少，那就50万都没有。我现在就叫保安将他轰出去！谁敢？奶奶，我诚心诚意来参加你的生日宴，你要是这么对待我的客人，那这个生日宴我不参加也罢。南思思，你要为了这么一个男人缺席你亲奶奶的生日宴，我南家怎么会有你这种不孝之人？不孝？我父母去世之后，你们就没有养过我一天吧？多亏了钱。多亏什么？你倒是说呀，说不出来吧？哼，你父母去世后，不是我们给你口饭吃，谁还管你啊？精炼细石的养了你这么多年，没想到竟养出一个白眼狼啊！哎，行了，为什么？胡说八道谁不会啊？我还说我是万贯董事长的儿子呢。你们说你们养了思思那么多年，一见面就说十几年没见，说谎也要有个限度吧？论不要脸，还是你们南家更胜一筹啊！你别乱说。今天事务繁忙，来晚了，给老夫人请罪啊。这怎么有条狗在这撒野啊？张大公子，您怎么来了？您来了跟我说一声，我还到门口去迎你呢。不用那么张扬。我不过呀，是给老夫人来祝寿的，这怎么还混入了一些不入流的东西啊？张公子啊，您别介意，这个人死皮赖脸的耐着着，我们也是用尽了办法，他不肯走。哦，你就是钱多多，你认识我？之前听说你是个大人物，这见了面也不过如此嘛。钱多多，我给你10秒钟的时间，立马从我眼前消失。10、9。爸，早就猜到南家贪慕虚荣，所以才花重金准备那个礼物。多多，快拿出来扭转局面，你快急死我了。这位张先生，我从未见过你，什么时候我南家的场合轮到你不做主？南小姐有先人之姿，何必在这一棵歪脖子树上吊死？就是，南思思，你就是眼光太差。张大公子人中龙凤，你不喜欢这天上的金龙，非得去喜欢那地里的泥鳅。我喜欢谁跟你们都没有关系。这位张先生，我好像不记得有邀请过你，请你现在出去。哈哈，你是没有邀请我大哥，可不代表别人没有。他是你大哥？我大哥刚从国外回来，他可是国外著名企业 Banana 的高管。 Banana 知道吧？那是国外著名高科技公司，主产电子科技产品。我大哥在那可是高管，此次放弃百万年薪回来呀，就是要受任万贯 CEO 一职。钱多多，你不是当了个副总经理就狂吗？我看你能狂到什么时候？
等我大哥一入职，你的好日子就到头了。本以为这张胜出国历练一番会和张震有些不同，没想到，哼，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都他妈不是好东西。看来过后把他找个理由把他给开了。我不管你什么 banana 的，什么高不高管，我只知道好像 banana 有一个员工因为挪用公款被开除了，而且啊还终身限制不能进入麦国。不知道这位张大公子还能不能去麦国呢？张公子怎么样？还轮得到你指手画脚？别以为我姐喜欢就能当男家女婿，你不配。就是有些人啊，就在这里狂妄自大到了极点，想做我们兰家的孙女婿啊，只有像张大公子这种各中翘楚才配得上我们家思思。我今天把话就撂到这了，做我们兰家的孙女婿啊，除了他，我谁都不认。大哥，这跟咱有点说不一样吗？那是招牌，把嘴给我闭上，我待会儿再跟你解释。你们不会真以为仅凭一个男家长辈的称号就能左右我的婚事吧？我想嫁给谁，轮不到你们做主。义女，你快气死我！南思思，你真要气死你奶奶吗？你要是再执迷不悟，我明天就去电视台报告你的不孝行径。行了，别装了。你要真心脏不舒服，还能红光满面的。我之所以现在还没走，是为了给思思面子。等我把礼物送出去，我立马就。你能送出什么东西？真是笑死人了！你别在这寒碜人了，我们可不缺呢，三瓜两枣的。就他送的礼物能超过300，我立马脱光衣服出去裸奔。哥，到底怎么回事？这是双男伺候我的吗？阿海，你是我亲弟弟，我怎么可能因为一个女人跟你强下去？等我跟思思订了婚，这婚后的男主人是你是我，不都是咱们张家人？钱多多，也别说我欺负你。听说你一个项目至少赚5000万啊？好。这幅古画是我4500万拍来的。如果说你拿出了礼物比我这幅画贵，我就承认你比我更适合当南小姐。4500万，看这画的笔触，一看就是出自古代大家。张大公子出手就是阔绰啊！天哪，这画竟然值4500万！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值钱的东西。姐不出手就是大了。某些人还不赶紧带着那垃圾玩意儿赶紧溜边去！我南家可不是什么垃圾场，什么破烂不收。思思啊，张大公子说了这么久的话，口也干了，赶紧去倒杯水给张大公子。哎，你怎么这么不知道好好打呀？你再不听我的话，我就把你父母的牌位啊从灵堂里移出来。奶奶啊，你怎么能这样啊？我爸也是你的儿子呀，他养到你这么不孝顺的女儿，他也没脸在祠堂里待着了。听我的话，赶紧去给张大公子倒水。这么仔细一看，我倒是明白了，我那个不中用的弟弟为什么对你如此痴迷。好啊，有意思，我开始对他感兴趣了。张胜，果然不出我所，你跟张海还有张震都是烂人。不妨，我们把赌约再加大一点。无所谓，反正到最后赢的人肯定是我。赢的人可以跟思思订婚，输的人就自愿辞去万贯的职位。还好提前给他换成了5000万的礼物，赢定了。秦姑啊，其实我给你准备了礼物价值。好，一言为定，不过空口无凭，拿笔跟纸来。赌约生效，钱多多，把你的礼物拿出来吧。老夫人，请开礼。这个包装一看就透着一股穷酸劲。这该不会是你随便从两元店里淘来的破烂吧？快拆，我倒要看看这个穷逼能送出什么东西，敢在这儿装大爷。好你小子，敢拿个赝品来糊弄我们。南思思，你就找这么个玩意儿来膈应奶奶是吗？我还以为你啊能拿出什么好东西出来。我要是底层人，拿这么个玩意儿糊弄大家。哎，思思，我赢了，
还不快过来！钱多多，你以为你在这哗众取宠，南岛夫人就都会另眼相看吗？你以为你这样做，大家就会觉得你别出心裁，对你有所改观吗？简直是痴人说梦！我靠！我给你准备的礼物呢？你怎么掏出个路边摊上的瓷罐出来？思思，你刚有没有听见老钱的声音？没有，你看错了吧？哎，秦洛，我送你的礼物呢？你送这个干什么？这东西怎么了？这可是古董，我问过老板，他说这玩意儿老值钱。秦洛洛，你没病吧？就这破罐子，给我当尿壶我都嫌磕碜，还古董？你少从这说梦话了啊！我南疆人也不是傻子，岂容你这般戏耍？保安，赶紧给我把这无耻笑笑赶出去！哎，爸，你就这么放过他？他这么戏耍我，照我说，就应该把他的衣服扒光，然后放到大街上受千夫所指。够了，就算秦多多送的礼物不值钱，那也是他的一片心意，你怎么能如此作贱呢？蓝思思，按照古约，你已经是我的女人，你还在护着别的男人。我看你啊，确实需要多被调教调教。他自己刚才不是说，输的人要辞去万贯的职位，这不就是搬举石头砸自己的脚吗？就是。我现在就给董事会打电话，钱多多，你自己跟他们说吧。合计着你们是鉴宝专家呗，凭什么说我送的东西是假？就靠一张嘴，张嘴就来呗。那我还说那张胜送的画是假的呢。张大公子，这幅画那可是从珍宝阁拍卖来的。怎么，你这破罐子也是从珍宝阁拍卖来的？珍宝阁佣金太高，傻子才去。这是我从古玩市场淘来的。古玩市场？那里卖100件东西不见有一件是真的。你还告诉我这是真古董，赶紧拿着你这破尿壶滚吧。怪不得你叫南城人，你说话这么难听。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啊？南城人不就是难以成为一个人的意思吗？说白了就是不是人啊。你啊，够了，秦多多，他刚跟大家开玩笑的，他的礼物不是这个。这么命的礼物你放哪了？啊，你的？什么？我就带了这一个。哎呀，我的猴子哟，你这办的是什么事儿啊？哎，我小心点啊，就这随处可见的破青花瓷罐，随便一个路边摊都能买得着啊。秦多多，你就算要我装逼，也找个更有说服力的物件啊。啊，不行，不能再让他们这么羞辱多多了。我现在就把他砸了。住手，快住手。老钱，你怎么在这儿？你说你订婚也不告诉我一声，还是南总让我过来的。啊，臭小子，都什么时候了还关注这些，当然是来给你撑场面的。你又是谁啊？我弟弟砸破烂你有意见？哎，张大少，你有所不知，这是我请来的鉴宝专家刘方玉老先生，他可是我们西市最有名的鉴宝专家，他家的藏品啊可是超过了100件的。你让他赶紧把东西放下。我凭什么放下？一个路边随处可见的破烂，老头娘不能当人宝啊。是破烂，他可是元青花。元青花什么意思啊？你这老头说的什么破玩意儿啊？我看你就是这小子请来的托，故意烘托这玩意的价值，想要我可不信啊。你个不长脑子的东西，你没听老夫人说你这是他邀请过来的客人？元青花珍贵至极，那只小友从哪淘来的？啊，西边的古玩市场，那边周末有很多摆摊的。老先生，你要是感兴趣的话可以过去看看。这个玩意儿我花了1000万买的呢。我给你5000万的礼物你不送，你送从路边摊上买的垃圾货。你从摊上买了？1000万，他敢要价你敢买？你们看这劣质的花纹啊，这一看就是地摊上买的破烂，你们还不信？哈哈哈哈哈哈！无知！这元青花何其珍贵，你居然！张海，这元青花好歹是我送给老太太的礼物，你这么给我砸了！大地找什么呢？啊，不就是一个仿的不咋样的赝品给你唬住了？还元青花，我看这鉴大师里面这是骗！哈，不就是个尿壶吗？大不了我赔你一声。哼，1000块，你可知市面上元青花价值几何？更别说看这花纹，这元青花还属于世上仅有的绝品，目测至少值70亿呀。七十
是啊，哥，我叫你哥。你说多少？嗯，70亿呀、啊！大师啊，你不会是帮着这穷小子骗我们的吧？这么一个破瓷罐，专值70亿！哼，渔夫，这袁青花有西瓜般稀疏，那是货真价实的古物。老夫的话你若不信，那你就再去请一位鉴定专家过来，我倒要看了老夫鉴定过的东西谁敢说假。大师您先别生气，那照您这么说，他摔坏了我们家70亿的古董。梁成仁，你以后不要脸啊，刚才你不是还瞧不上这袁青花吗？现在大哥是真的了，你又上赶着来认领啊。妈，你的意思是说让我们张家赔你70个亿？那倒不是。哎呀，他当然没资格索赔，但是我有。张海，你摔坏了我这70个亿要怎么赔啊？严多多，你闭嘴啊！你以为你请了托谁我就信你啊？你不是花1000万买这罐子吗？发票啊，把你花了1000万的证据拿出来。陈多多，把证据拿出来，让他心服口服。怎么你不会没有吧？我当时光顾着付钱忘了要发票。什么忘了拿发票，我看你就是花了1000万随便买了个破罐子。蓝色色，你自己傻被唬住了，你以为其他人跟你一样吗？我当时想着要带礼物过来，就多少礼物不能差了，500万的我还是嫌少了点，所以就咬咬牙花1000万买回去。哎，有人吗？又来个穷鬼！哎呦，嗨，老板，您想干什么货？咱这抢的东西很多，这个开门货也不少啊。老板，您这儿最贵的是什么呀？那您可就来对地方了，开仓货是吧？这刚到的元青花一对，你看看，瞧一瞧。这可是货真价实的元朝青花瓷罐，珍贵无比啊！您瞧一瞧，看能不能瞧上眼。看来是个不识货的。哎哎哎，咱客人可不行摸啊，这可都是老物件了。你手上那么一滑，那可就不得了喽。元青花，看着还不错，多少钱？卖他10000。这个1000万。哦，这有点贵了吧？1000万啊！你哎，算了，林子，我也不跟你讨价还价了。元朝的东西1000万也成。嗯，之前那三个项目的分红应该也够。行，就他了，你都包起来吧。您是说这个您要了？对呀、啊，你赶紧给我包起来吧，赶紧别给我弄坏了。好嘞，好嘞，好嘞。那您这边付钱。啊。哎呦。走啊！我开了一辈子的店，也没碰到过这样的大场子。发了，发了！老板，哎呀，我又来了！哎呀，大杨啊，你改天再来喽。我今天啊，好不容易凑足钱了，没买之前相中的那个元青花。哎呦，那您请进。哎呦喂，上次您看的那个呀，让人给买走了。就剩这个啊？谁买走了？这个跟那个一样的嘛，你买这个也是一样的。你懂什么呀？这个是赝品，那个才是真品。你是说笑的吧？这一模一样啊，开玩笑的咯。你呀、啊，啥都不懂。这两个瓷罐呢，从颜色、质感明显的不一样。哼。你啊，走了狗屎运，好不容易撞到一真品，结果你转手把它卖了。那颗痣多少钱？这个说七，加个零，70亿。哎呦喂，哎呦，什么？那个元青花
是被你买走的。哎呀，可不嘛，就是您看中那件延青花，你看看它，啊，砸了。这个，哎呀，造孽呀！哎呀，我本以为他买了个赝品，没想到竟然是真的。旁人不信就算了，钱万财呀，钱万财，你还不相信自己的儿子？就连卖了一辈子古货的古董店的老板都没看出来的延青花，我儿子竟然能一眼选中，此等毒辣眼光还有逆天的运气，是时候安排将我的位置交给他了。喂，啊，礼物到了。嗯，行，你都送进来吧。任何什么话都别说，顺着我的意思来啊。奶奶，多多看他的礼物被张海摔碎了，所以给您特意重新准备了一份。这份礼物是多多很久之前就托古艺大师制作的紫砂壶，价值5000万。而壶里还放了一份天壶玉茶，更是万金难求。此等珍品，相信各位都听过吧？难道就是传说中的神仙茶？故弄玄虚。正是，此茶啊，珍贵万分。单单就这三片可花了多多500万呢。哎呦，等这么久等累了吧，快给我吧。哎呀，多多好心虚啊。哎呀，刚刚啊多多不懂事啊，您多担待点啊。老夫人，你这脸变得如此之快，仅凭这二人的三言两语就确定这瓷罐是袁青花。当初他花了1000万把这瓷罐买了过来，后面又经过张先生鉴定为袁青花珍品，可是为什么瓷罐被打碎以后他却如此淡定，看起来不痛不痒的？那是不是说明你手里的这两样玩意儿也都不是真的？我哥说的对，嘿，这小子平时在公司见客户都舍不得穿上好的啊，此次来参加宴会更是穿着身垃圾。他会下血本买古董啊？还有这个什么鉴宝师啊，我在珍宝阁从来没听过这号人的名头。鉴宝阁那可是专门拍卖天才地宝的地方，那是无数鉴宝人挤破头都想去的好去处啊！他要真是什么鉴宝大师，怎么可能在珍宝阁没听过这些人的名号呢？此物是真是假，一验便知。那紫砂壶上有张以太大师的私印，而天壶玉茶更是自带幽香，想必二叔已经闻到了吧？嗯，确实有一股茶香飘出，这个暂且不提。老夫人身份尊贵，有极个别人想顶个虚名凑上去，八戒是难免的事儿。只不过有的人被发现了还不敢承认，真是应了那句老话啊，树不要皮必死无疑，人不要脸天下无敌啊。你哼，污蔑人是笑笑行，你为了推脱毁坏古董而编这种谎话，老夫人，你难不成信他吗？你个老匹夫竟敢威胁人，我看这老头是活腻了吧。啊，好好好，老夫今天算是看明白了，这禽兽毁坏古董不知悔改，还屡次出言不逊。哼，你们南家是非不分，不出手阻拦还火上浇油。老夫人，你亲爹请的客人势头太大，咱惹不起。你们南家我刘某也高攀不起，以后啊就少联系了。下周的古董鉴定会我还有事，我就不同老夫人一同前往了。哎呀，刘大师啊，我邀请的是这个张大公子，这位小少爷呢是跟他一块来的，我跟他不熟啊，您别跟他一般见识，来来。老夫人，这老匹夫要走就让他走嘛，不必挽留啊。哎，我张家也认识鉴宝老师，到时候让我哥叫一名。张海，有空在这拍马屁羞辱人，赶紧让你大哥履行刚才的承诺，辞去万贯 CEO 的职位啦。钱多多，你跟这老头沆瀣一气，指甲为真，糊弄老夫人。即使你现在拿出个700万的礼物出来，亡羊补牢也为时已晚，该输的人还是你。嚯，哎，我哥说的对。王总，钱多多要离职。什么？你要离职？钱多多，钱多多要离职，他要辞去副总经理的位置。你这是发什么疯啊？哎，王总，你等会儿。好，钱多多，
你自己跟王总说你要提这件事啊！你要敢不说，这个尿壶的下场就是你的下场。钱多多，这是怎么回事啊？哎，王总，他这个……哎，废话，钱多多，别他妈说废话啊！赶紧的，你张海、张震两个兄弟真是欺人太甚！仗着背后有张震，就敢胡作非为，不行，我必须得出面了。什么情况？哎，警察怎么来了？他们在干什么呀？来就来了呗，反正跟他们没关系。钱多多，别以为警察来了就能怎么样。今天我非要把你的孽种补回原形。副总经理，你的一场梦罢了。哼，干嘛呢？别叫张海，出来。哎，小子。哎，警官找你，我先帮你拿一下。快拿给我。正好你不是让我去跟董事会说吗？嗯，快拿。你们到底谁是张海？赶紧出来。警察先生，你们找我弟弟是有什么事吗？张海是你弟弟，我们接到一起报案，有人恶意损坏文物，谁叫刘恒玉？警察先生，是我报的警。哈，你个老不死的，还要报警诬陷我呢？这里有监控，你损没损坏文物，拍得一清二楚。哎，警察先生，这肯定是误会，这瓷罐它不是文物，它就是个仿造品啊。不。这是元朝的青花瓷，价值不菲。当我阐述完它的价值后，这位先生还是毫不犹豫地将其摔碎了。我是鉴宝协会的副会长，我的眼光一定不会错。放你娘的屁！哈，警察同志，这老头就是个彻头彻尾的骗子，还他妈鉴宝协会副会长，我还是旁边工程的厕所长。你这嘴怎么这么脏啊？怎么跟警察说话？快道歉！哎，你说你是鉴宝协会的副会长，你有什么可以证明你的身份？他的确是鉴宝协会副会长。怎么可能呢？你看错了吧？他的证件一定是伪造的，还闭嘴！当着警察面怎么说话？警察先生，你现在能相信我说的话了吧？警察先生，这肯定是误会。这刘老先生虽然是鉴宝协会的副会长，这难免也有看走眼的时候。这更何况他和这郭尔竹又那么熟，这难免会有偏袒。所以你想怎么样啊？你们警局有没有可以能鉴宝的人啊？能不能帮我们重新鉴定一下？可以，是吧？我说了，我是假的，是罪过，如果是真的，放心吧，哥，这钱多多哪能走这种拱手院？你放心啊，等警察走，我立马让他跟董事会提离职。哎，警察先生，这青花瓷是真的吗？这是谁打碎的？我怎么了？哎，干什么？凭什么看我呀？哎，就凭你损坏国家文物元青花，这元青花是谁的？警察先生，是我的，请问我可以向他索赔吗？可以。张海，70亿，你不是有钱吗？你要是敢不赔，我就告你故意损坏国家财物。警察先生，这中间肯定有什么误会啊！他也是无意的。不管有意无意，他损害文物就是事实。你是他家属，你也和我们怎么着？操！这破尿壶肯定是假的。靠！我居然帮了钱多多，你们肯定不是警察，你们就是他捡的托是吧？还不把小叶给放了？知道我爸是谁吗？我爸一句话让你们……还敢威胁警察？数罪并罚。你们现在就可以找律师了。走，快走！喂，外甥女婿，刚才呢是陈仁无礼了，我现在就让他给你道歉。之前的事呢，你就别计较了。哎呀，这件事嘛，刚才就只是南城人的问题嘛，难道你们没有羞辱钱多多？
哎，思思，我们这不是刚才以为外甥女婿给不了你好的生活，所以才着急的吗？哎，我们好歹是你亲戚，能害你吗？我的亲人只有一个，那就是养我长大的。哎呀，哎，你说不说话怎么这样的呢？啊，虽然奶奶是你的亲人，但是他们也是你的亲人。我说的不是你，难道是你？没教养的东西，怎么说话了你？礼物你们就收着吧，我们以后也不用来往，我根本就不会认你们这些所谓的亲戚。很多多，钱，老钱，我们走。走走，你弟弟暂时被拘留了，你赶紧想办法的弄出来。阿海，我肯定是会救的，但是现在的当务之急是我要去万贯任职 CEO。先挂了。我脚上面应该跟你说过了，我是上面签订的 CEO， 之前有些事情耽搁，所以现在过来任职。哦，对了，我叫张胜，你可以取走我的姓名牌。张胜，没错。哦，你的姓名牌不用现做，早就给你准备好了。项目总监？你是不是搞错了？我是来任职 CEO 的。看到上面写到的名字了吗？张胜，说明啊，上面给你安排的就是项目总监的职位。你什么意思？你最好把话给我解释清楚了。你敢在这里发疯？保安，把他请出去。用不着你冲着我狗叫，我告诉你，我现在就去找董事会。你最好希望我只是一个项目总监。你是什么人？赶紧滚出去！你们今天不把话给我说明白了，谁也别走出这会议室。你行了，擅闯董事会，你知道什么后果吗？我今天为什么会过来？你们心里应该很清楚。之前说好的 CEO 的位置，为什么变成项目总监？这是违反规定。如果今天不给我交代的话，我想给你牢骚曝光你们。视频里损坏国家文物袁青花，这袁青花是谁的？你为什么会有这个录音是吧？肯定是钱多多的小子。还真不是他。那天张海不是给我打电话说钱多多要辞职的事吗？结果那个电话就一直没挂，我呢就一直把他听完了，并且啊不小心录了一个音。张胜，你们兄弟两个给万贯捅出这么大的篓子来，你凭什么认为我会把西游的位子给你啊？我让你继续入职顶替张海的位置，已经很给你父亲面子了，别不知好歹。张海干的主任跟我有什么关系？马善，谁给你的胆子跟股东们这么说话？爸，任何股东说我都没有意见，可是他有什么资格说我？就真还是搬外来回来的高端人才，一点眼力劲都没有。你用那核桃人大小的脑子好好想一想，哈伦坐在主位，哈伦是什么人？你是张震，带着你的儿子赶紧离开。先总，犬子不懂事，我向你道个歉。还不敢问问到？哟，张总今天怎么有空来我这儿了？来视察呀？张春晓，什么事？不好意思啊，张总，我还有工作要处理，有什么事儿呢？您就在这儿说吧。钱多多，您是仗着自己升了副总经理，就可以不听我的话了？你又没有证，查他为什么要听你的话？你有什么话就在这里说吧。钱多多，关于张海的事，哦，解决这件事呢很简单，让你儿子赔我70个亿，或者赔我那袁清花。行，70个亿，你说的轻巧，你可知道要凑齐这70个亿，对于我们张家来说，那是伤筋动骨的。哎，那我可就管不着了。当时人家李大师都说了，这袁清花值70个亿，你那两个好儿子呢，非不听，非要给我砸了。
那除非三女儿给我70个亿，不然呀，我是不会写这个谅解书的啦。金多多，算我拜托你，钱我还给你，但请你不要把我儿子送去坐牢。你也是父亲啊，如果你父亲这么求别人，你能忍心吗？哎呀，不好意思，我呢是不会给我爸捅这么大娄子的，而且啊，我还是我爸的骄傲。嗯，钱多多，你就这么狠心，没心没肺的东西！我算是长见识了，你们这些活得久的，跟我们这些年轻人果然不一样哈，这脸皮格外的厚呢，格外的厚呢。好好好，蓝思思，钱多多，你们就等着瞧吧！小海啊，你放心，我会想办法把你弄出来。钱多多，请万财，想让你们在外面多待几年，但你们自己要找死，就怪不得我了。乔生，爸这么找你的事，你先前在会议室见到的那个主文上人了，他是钱多多的父亲。什么？你说万贯的董事长是钱多多的父亲？钱多多是万贯的太子爷？不是，爸，这么重要的事你怎么不早告诉阿海啊？你像武才那个死废物，非得向他儿子隐瞒身份，让全公司的人都陪着他玩过家家，小海羞辱的小命中就没有羞辱错，本就是贱人一条，我在里面好好待着，还敢万贯。爸，你的意思是说近期公司会有一个重要项目，你想办法把那个项目机密偷出来，我要嫁祸给钱多多和钱万财。钱多多，你的好日子要到头了。什么意思？钱多多，这是上面交给你的新项，暂时由我和你负责。你跟我合作，上面不知道你跟我。别担心，钱多多，这个项目我和你一起。钱多多，做个项目还得靠女人保驾护航，你真是个孬种。哎呀，就算我现在再不济，也比你这个项目总监强吧？你说是吧？张总监，臭小子，就让你再得意两天，等计划成功了，看你还怎么嚣张。资料都准备好了？哎呀，不劳你费心了，赶紧走吧。这个项目恒月之前就想和万贯合作，只不过被张海压着，所以才拖到现在。哼。钱总，你有什么事儿？恒玉的范总过来了，说想要见你一面，正在会客室。他来干什么？多多不已经去恒玉了吗？想必是有什么重要的事情吧。如果你不想见他，我马上回绝他。算了，我去见见他吧。你去忙别的事儿吧。哎，站站！你搞什么幺蛾子？我可以不跟你计较，要不然你这副总裁的位置我赶紧占到头了。你个老匹夫还吓唬人呢。哎，我告诉你个好消息啊，你马上就要从万贯的董事长的位置滚下来了。张震他又想搞什么名堂？钱万财，万贯的人对你那么尊敬，那么爱戴，你居然做出这样的事情！你胡说什么？不是你把我关进来的吗？万总，钱万财联合钱多多背叛万贯，他们偷取公司的机密卖给了恒业，还想做空万贯，再把万贯卖给恒业。钱多多现在已经把机密
都交给对方，而他正等着跟恒业的人签合同呢。胡说八道！张震，你信手雌黄！我知道这么多年你对我心存不满，但是我没想到你居然用这种下作的手段来陷害我。你说我和恒业的人签合同，我问你，恒业人在哪儿啊？不就在你身后吗？这秦董，我们的事儿被发现了，这可怎么办呢？你说什么？我和你弄什么事儿？给我滚的！不是秦董，您让我来会客厅等着您的吗？秦董，您先前说的话怎么能不算数吧？你满嘴谎话，老王，难道你也相信他的胡言乱语吗？秦总，你先别着急，把整件事情调查清楚，就可以还你清白了。这证据都在这里，还要调查吗？钱总啊，万贯是你一手创立起来的呀，你怎么给？哎，对呀，万贯是我创立的，我为什么租空自己的公司把它卖出去？这根本就说不通。万总，恒业可是答应钱万财3000亿，加上万贯做空的钱，也完全可以在国外发展，没准呢。你就是想在国外搞一个什么 APP？ 之前还看不起我这个高管身份，没想到你也想往外跑啊！张震，你把我骗到会客室，肯定是你搞的鬼。老王，肯定是他。秦总，你急了也别乱咬人呐、啊！你有什么证据是我把你叫过来的？这里还有恒业的一个人，只是要跟他签合同呢。钱总，真是我也不想相信。为了证明你的清白，你暂时先卸任万贯董事长一职吧。他还说没有攻击，恒业董事长的视频都打过来了。秦总，手机给我。哎呀，钱总啊，哎，你不是钱总，我是关的董事。我说红月董事长有什么事啊？哎呀，你们公司派的那个小伙子叫什么？哎，钱多多，太合我胃口了。他讲的那个发展前景啊，如何执行，简直太棒了。来，你们来看看。钱多多在恒业，他是谈项目吗？不然呢？不谈项目，你们公司派人来恒业干什么？那这个人你认识吗？我没人派人去万贯啊，这人是谁啊？哦，那我知道了。钱总，钱总不是在吗？钱总，哎，钱多多，你那个分寸感啊！坐好了。钱董，方总，那事情既然已经谈好了，我们就先撤了。怎么样，这回你们相信我说这话了吧？啊，张震，这是怎么回事？还有你，从实招来，是谁找你演这场戏？还敢说出烂摊？你是不是要找个人来拿账啊？干什么呢？这么热闹？你在干什么？老钱，你怎么在这儿？哎呀，你这一身，哎呀，又穿出来给我长脸了。是你？不是，你们认错人了，不是我。什么不是？老钱，来来来，徐德哥，别闹了，没看有正事吗？我们公司的项目机密不知道怎么泄露出去了，现在景耀要和咱们抢项目。景耀？这不是我在他的公司吗？不可能，一定是你搞错了。不会是你们父子两个贼喊捉贼吧？钱多多，这不可能啊！这到底怎么回事？你交给恒业董事长的到底是什么资料？我不交给恒业董事长项目资料，交给他什么？你没事吧？看你这么紧张。啊，我知道了。张叔，你要跟我一块去恒业谈项目，我把项目资料给他拷一份吧。我靠！
我这怎么两个项目资料修？这应该是最终版吧？我靠！这复制点成剪切了。哎，不过都一样，我这还有一份项目资料。何景要合作的项目资料我还没发给他，还好没忘。好啊，是你，你敢陷害我？这件事情很明显啊，有人啊偷鸡不成蚀把米。钱德庄，你把公司的机密放在我的文件夹里，反而导致我失手把机密发给了景耀，这一切都是你安排的吧？此人心思歹毒，我想说啊，平常在公众指点了他几句，也就是有点鸡肋，他就怀恨在心，想出这么个毒计来陷害小生。哎呦喂，我为什么会有项目资料呢？那还不是有人想设计陷害我，只不过没想到被我歪打正着了。哎呀，还有你们平时找我麻烦的事儿，我都不好意思说出来，免得张了人家股东的耳朵呀。你跑进来干什么啊？哦，你是来找他的吧？不是来找的，是两天前我在监控里看到有人偷偷摸摸进公司来捣鼓电子，当时我还有别的事儿就给忘了，但现在想起来了就想着来告诉你们。有人愿闯公司去监公司，哦，好啊，原来是你们贼喊捉贼啊。这是假的，这段视频是合成的，肯定是钱多多。多多，你故意陷害我！王哥，你不能因为这段视频被下结论。你的意思是，他鬼鬼祟祟搞这么多，只是想登一下钱多多的电脑？就是如此啊，王总。你是不是把我们所有人当成你的上官了？这件事，你是不是帮了很多忙啊？哎，这怎么可能呢？你不要乱说话啊！是不是？警察来了，一查便知，我已经报警了。啊，千万在你他妈的！你们不是被冤枉的，这件事又不是你们干的，你们好担心什么？正好，警察来了，调查清楚，还你的清白。但是，如果真是你干的，你们一家三口就在监狱里面团聚吧。你们谁是张胜和张震？老钱，你今天可真威风啊！哼，瞧，桌上了，哎呀，已经可以确定，钱万才的身份比股东和张震都高。死老钱，都这样了还不承认，我得想个办法让他原形毕露。听说你揭穿了张震的阴谋，很厉害呢，钱多多。哎，思思。下次那个董事大会什么时候开啊？下次你们这个干什么？没什么。钱多多，你说你是不是得考虑一下咱俩的婚礼啊？那婚礼？我们都见过家长了，怎么你还不想娶我？娶，那当然要娶了。思思啊，婚礼你想定在什么时候啊？要我说就后天呗。我就是随口一说，没想到贤叔当真了。老贤居然能在这么短时间内搞得这么隆重，他要是个保安他能做到吗？非常感谢大家参加玄子和思思的婚礼。今天，哎，等会儿，奶思思，你还有没有良心？结婚居然不叫我。你这样对得起奶奶吗？你说是吧，奶奶？哎呦，是你大了不留不住啊！你好歹也要通知我们一声吧，你让奶奶错过了，奶奶会遗憾一辈子啊！但是我那天说的还不够清楚，我南思思和你们一点关系都没有。哎，够了，你们搞这一出不就想要钱吗？万氏女婿，你这话说的可就难听了，我们当然是希望思思幸福呢。别再装了，
这原本是我给思思的彩礼，便宜。是真的，是真的，可不真的吗？那我们就不打扰你们结婚了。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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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就这么便宜他们了？思思，这你就不懂了。什么意思？这金条我只是拿出来让他们看看，又没说送给他们。你说这么多钱能判他们多久呢？倒也没必要罚他们罚得这么重。思思啊，当年你父母车祸我已经查清楚，他们就是收了你父母对手公司的钱才造成那起车祸。好了，今天是大喜的日子，来，婚礼继续。思思，你愿意嫁给我吗？我愿意。It was the last day of summer, and I traveled from this home. 老婆，股东大会就在明天了吧？好啊，哈哈哈哈哈！和恒瑞的项目取得了重大的成功，咱们现在的市值成功突破了3000亿。嗯，一个个无精打采的啊，怎么了你们？老王，发生什么事了？没什么，嗯。嗯，你眼睛怎么了？没事，没事。嗯，你，哎呀，思思，干什么还是毛毛躁躁的你？嗯，嗯，你是谁？谁允许你参加董事大会的？啊？当然是我自己要来的了。董事长大人。儿子，好啊！你个死老钱，哎、你瞒了我这么久，哼，我不陪你玩了。哎，等等，那等等，你听我说。好啊，你来说。我这么做是有原因的，我想把你培养为万贯的接班人，所以我才出此下策，我把你磨练磨练。那你现在满意了吗？满意，相当满意呀、啊。嗯、哦，既然满意了，那你把董事长的位置让给我呗？啊？哦。哎呀，你是认真的？来，把这个先带上。干嘛？好看？不是，真的？当然了。啊，不是，我终于是卸任了，我终于可以有时间游山玩水了，漂亮。啊！哎，拜拜！不是，死老钱，你又玩我！董事长好，董事长好。